有段时间比较失望，我对自己怎么就写不出一首歌能够超越体面。但是后来就琢磨过来，就算你写出一首歌超越体面，大家也会给你个新的标签，然后你又要再写新的歌再去超越它，所以这件事情没有意义，永无止境。觉得也是时间该跟自己和解了，所以呢，唱一首歌纪念一下这个美丽的海边。去怀念，让剧情变得狗血。深爱了多年，又何必毁了经典？都已成年，不拖不欠，浪费时间是我情愿。像谢幕的演员，眼看着灯光熄灭，来不及再轰轰烈烈，就保留告别的尊严。我爱你不后悔，也尊重故事结尾。就应该体面，谁都不要说抱歉，何来亏欠？我敢给就敢心碎，镜头前面是从前的我们，在喝彩流着泪声嘶力竭，离开也很体面，再没辜负这些年爱的热烈，认真付出的画面，别让执念毁掉了昨天。我爱过你，利落干脆，再见不负遇见。